好，讲解吧。来，那我们看这个多应用哈。第一题，4s 平有没有又3个项？那我们来看头尾。4s 平我们开根号把它写在上面哈，它变成2x 的平方。那后面哈，这个25乘 s 加2的平方，我们来开根号，25开根号是5嘛，然后 x 加2平方就 s 加2嘛，对不对？那中间这个20x 乘 s 加2有没有等于这两个相乘的2倍？你看 2s 乘5倍的 s 加2，然后再2倍，然后整个再2倍。那这样你看，你数字部分来说，2乘2乘5是不是就2乘2是4， 5乘就20，然后乘 s 乘 s 加2，有没有？刚好就符合了嘛。所以我们只要检查它符合，我们就可以用。所以第一题我就可以变成什么 2s， 记得要括号，加上5倍的 s 加2的平方，因为后面这个是谁的平方？底数是5倍的 s 加2嘛。好，那我们这个把它合并起来，就变成 2x 加5x 加10的平方，所以就变成 7x 加10的平方。好，那第二题来一样我们来检查就好啦。来，前面这个 4x 减3的3次方，80s 减3的平方，然后400s 减3，这个系数有公因数，然后 x 减3也都有，先把它提出来。所以我可以提4跟一个 s 减3出来，所以前面剩 s 减3的平方，然后中间8提4变20，然后2次提1次变1次，所以变成20的 s 减3的1次方，加上来400提4变100然后 s 减3提完就没有，所以后面加上100。然后我们来检查咯，所以前面它已经是 s 减3的平方了嘛，后面100开根号是10的平方，所以 s 减3乘上10的2倍，刚好就是20倍的 s 减3，所以那就是4倍的 s 减3，然后乘上 s 减3加10的平方，那这个要合并，减3再加10变加7，所以4倍的 s 减3乘上 x 加7的平方 ，OK。好，第三题来。它前面是 2s 减3的平方，后面是 2s 加3的平方，那中间项呢，有没有等于这两个相乘的2倍？ 2s 减3乘 2s 加3，是不是刚好变平方差公式？是就变成 2s 的平方减3的平方，那 2s 平方展开是变 4s 平方减9，记得这要括号起来4s 平方减9，刚好是它然后又2倍，没有错，所以这是一个平方式。所以第三题我们就这样写，就是 2s 减3，然后因为这个中间是减，我们就写减 2s 加3的中括号，然后平方。好，我们把里面展开，结果 2s 不见了，剩下负6的平方，所以它其实就只有一个数字，也就36，就不用再分解，它就是一个36。